嗯，真不错，我小儿子真帅，我们老高家真厉害，生的孩子又漂亮又出圈。因为小儿子出圈，你们肯定要把我们家谱，还不如我自己说，还能赚点信息费。我叫真真，谱系号694，2007年8月3日出生在美国圣地亚哥动物园，是海龟。我比较出圈的事情吗？我觉得可以一笔带过，也就只是中心让我野外引种，而我下山逛个寨子而已。好小个是吗？而且这也不能怪我，高家雄编制比较重要。我爸也就是你们的高老爷，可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才让我们高家有了编制。公家饭我吃定了，我才不要去野外。你们看看我爸，野外打不过别熊，努力混上编制后，公派出国留学交流，以1米2的身高娶了白富美我妈白云。他们婚姻幸福，还生了哥哥美生、姐姐苏琳、我、弟弟云子和小礼物五个漂亮的孩子。现在我爸爸妈妈以及大哥都在都江堰养老，希望他们都健康长寿。我虽然不想去野外引种，但是甜甜的恋爱还是要的。我现在有7个子女，2015年8月8日生的双胞胎大女儿团子和二女儿春俏，人称真好看和真漂亮。你们看看这两张脸，还需要说什么吗？现在他们分别生活在南京和扬州。我的女儿真好看呐，我可真会生。2017年7月30日我生了三儿子星星与四儿子星安，一个外号是真厉害，一个外号是真不高兴，也是雄如其名，不多做解释。哇，我三儿子腿真长，我四儿子还是很可爱，是不是？现在他们分别生活在九寨沟甲雾海熊猫园和凤凰大熊猫院。2019年7月28日我生了五儿子川川，人称真英俊和真委屈。英俊看脸就知道，委屈也是看脸，不过还有一件事是真的很委屈。有一只相亲失败被曝光的熊猫，据说也叫川川，网友非说是我家川川，还说川川丢了我爸高高的脸。那个相亲失败的娃已经很伤心了，还要被嘲笑已经很不道德了，还要造谣我家这个只有4岁的宅男就更不道德了。目前我家小宅男和他的宅男室友也生活在卧龙神树坪。2021年7月17日我生了双胞胎儿子真蓝和盛蓝，外号真帅气和真潇洒，也是雄如其名。说真的，他们突然出圈是意外，但也是情理之中，毕竟他们的妈妈是我真主任，他们的外公外婆是高高和白云，他们爸爸是蓝仔，爷爷奶奶是诗诗属蓝，我两个小儿子还有个同父的姐姐四海，没错，就是那个四海，所以他俩这潇洒的劲可能遗传相关啊。突然发现小四海爬过树桩，可能和我儿爬的是一个树桩。四海也好，团子春俏星星心安也好，都是好孩子，希望出去工作的孩子都健健康康的。妈，我想喝奶。哎，这都2岁了还要喝奶，你去向云端不好吗？向云端可以随时去，奶要现在喝，毕竟还有一只猪。喂，你说谁呢？要打架是吧？都给我闭嘴，安静享受当下。